寄送帮你安安姑，是否合适这里度？上次跟你说的事，你可否想清楚？明人不想再低头，我想做你妹夫。你不要那么严肃，我想做你妹夫。太阳晒得流汗珠，喝瓶饮料预防中暑。你看我能文能武，门当有对户。把你妹当成公主，还孝敬你父母。再说我家是地主，你妹会很幸福。你总理干这个事是不是好说啊？哎，你回来呀、啊！你兄弟呀、啊，不给面子。